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亚太联播节目，我是石山。中国雅虎19号宣布，将在今年8月19号关闭在中国的邮箱服务，这将使得雅虎在中国仅剩下网站搜索业务。中国雅虎在声明中说，邮箱客户应在8月19号之前在阿里云注册，并将邮箱信息转移至阿里云。雅虎邮箱服务关闭之后，所有的信息将被删除。过去，中国雅虎一直受到关注人权人士的批评。中国意见人士、诗人兼记者施涛在雅虎信箱的信息被中国雅虎公司送交给中国公安部门之后，2005年，施涛被以泄露国家机密罪判处10年徒刑。据维权网消息，4月19号，诗人王藏将台湾艺人伊能静捐赠陕西访民的10000元人民币亲手交给王英强老人。追魂、吕尚、张海英、张司令、赵丽君等艺术家和作家杜岛斌到现场一起声援到北京求助的王英强等访民，感谢伊能静的爱心捐助。王英强接受本台记者采访时表示了对伊能静万分的感谢。维权网的消息说，意见艺术家艾卫卫和维权律师丁家喜也见到了王英强等访民。4月18号晚上，波士顿警方和马拉松爆炸案嫌犯进行了激烈的枪战，造成2名嫌犯一死一逃。目前，波士顿附近的水镇全城封锁，截止到发稿为止，警察还在全力搜捕在逃的嫌犯。水镇的学校今天停课，公共交通停驶，商店关门。警方目前也在排查爆炸物。据美国媒体报道，2名嫌犯是来自俄罗斯车臣的2兄弟，正是联邦调查局早先公布的照片中的2人。海峡两岸故宫博物院人员周五在台北举行了一场交流会，商定10月台湾故宫举办乾隆的艺术品位特展中展出大陆北京故宫的借展项目，但由于法律和政治问题，台湾故宫文物到大陆展出仍然遥遥无期。请看自由亚洲电台记者李彤的报道。大陆北京故宫访问团由院长单霁翔率队，周五上午来到台北外双溪的故宫博物院，与台湾故宫人员举行两岸故宫交流会议。主要议程之一是商定台湾故宫在10月推出的十全乾隆清高宗的艺术品位特展中，北京故宫将借出42套展品。台湾故宫院长冯明珠说，通过这次展览，可以观察乾隆皇帝艺术品位养成的因素，以及整理收藏、鉴赏文物所流露出来对藏品的评价。在展品呈现上，北京故宫的收藏是不可缺少的。冯明珠说，我们虽然有藏品，但是对于某些关键上的时间要诠释乾隆这个人的艺术品位，有我们的典藏里面有所不足，所以我们特别向北京故宫博物院借了以上的文物，是经过快1年的讨论出了这个清单哦。在大陆北京故宫出借的藏品中，乾隆南巡图长达60米，全数展开，非常壮观，还有几卷乾隆亲笔的书法，以及郎世宁的绘画，呈现了乾隆本人对西洋绘画及建筑艺术的喜爱。单霁翔在发布会上讲话时，主动提到了台湾故宫收藏品到中国大陆展出的2大障碍：司法免扣押和台湾故宫的名称问题。所谓司法免扣押，是指台湾方面忧心故宫收藏品到大陆展览，一旦有大陆民众向法院起诉，要求文物应该归还中国，这批展品可能就会遭到法院扣押。对此，单霁翔说，至于目前的政策和目前相关的规定，在大陆这方面有很多的条文，你们都其实都能够体现了。所谓的扣押，在这方面呢，这个国新办的发言人也有过这方面的明确的意见，是这个在大陆这方面完全没有这方面的可能性。但是呢，台湾方面有这方面的要求，我想将来期盼着能够在这方面能够有所突破。
世界卫生组织驻华代表蓝瑞明19号表示，一组国际专家在中国对 H7N9 病毒进行调查后发现，超过一半的患者发病前没有和禽类有任何接触，这使得人类如何感染这种禽流感的途径更加扑朔迷离。世卫组织召集的国际专家和中国相关专家一共15人，最近在北京和上海进行调查。他们发现禽类确实是传播的一个载体，但是流行病学专家还没有找到一个明确的途径。到目前为止，总共感染者有87人，17人死亡。新疆伊犁州霍城县政府近期强征农地，据维吾尔在线网站的消息，当局以每亩5万元的经济赔偿强迫村民签署征地协议，违者或被拘留。知情人士透露，在县政府的打压之下，民众不敢去告状，政府安排的眼线会随时汇报民众的动向。土地被强征性征收的上访者被霍城县公安局连夜找到，被迫写下了不再上访的保证书，并同意签字交出土地，当地的媒体也不敢报道此事。以上就是今天的亚太联播节目，我是石山，谢谢收看，再见。